致上呢，病毒性笑吼其实它就是一种病毒的感染，其实也就是一种感冒，只是它的症状是主要它是感染在声门下的气道，所以它小朋友会有出现就是呼吸的时候会有喘鸣声，类似叫声音沙哑或咳嗽像小狗叫，会跟感冒有点不太一样。那年龄层的部分，它比较常见在6个月以上到3岁的小朋友身上常见。在这个年龄层之外，学龄前或者是小于6个月的小朋友也是有可能会出现，只是病例比较少。大致上，一般的孩子其实感染到笑吼，其实都会蛮快就自己痊愈。那只有少部分的孩子可能会有呼吸急促，或者是不停的流口水，发烧持续超过5到7天，那就要尽速就医，看看是否有其他的并发症。其实它就是一种一般的感染，只是它表现比较不一样。那所以最好的预防方式就是做好自己的抵抗力的预防，像早睡早起，均衡饮食。那在出入公共场所的时候，就是尽量戴口罩，避免手去触摸口鼻。那做好自己的卫生管理，就是最好的预防方式。